陕西服装工程学院毕业生反映，该校并未给毕业班安排宿舍，但是却收取学生住宿费用。大四学生的住宿部住宿费问题，那个教育部还有陕西省教育厅，对，有明文规定，知道吗？是。没有任何一个规定说不收大四学生的住宿费。问题是咱这个毕业班学校本身就没有安排这个住的宿舍呀。你不要胡言了。我跟你说，这个事你教育部和那个教育厅的文件为主。不是，你的教育部和教育厅的文件里面能找到说大四的学生不收住宿费的话，你可以找我们这个事儿。不是，没有，我没有找到这一条。但问题是。不给学生安排宿舍却还是要收费，究竟谁在胡言？